大家好，我叫 Viviana， 我来自意大利，在温州已经5年了，目前是意大利咖啡学院的一名培训师。早，我们今天来学习是一个非常重要的、非常经典的一个意大利的甜品，是提拉米苏。提拉米苏你们会说吗？提拉米苏，你们之前做过了吗？没有。那我们今天就来一起看一下怎么做。提拉米苏在意大利文里有带我走的含义，带走的不只是美味，还有爱和幸福。